平常有没有什么简单的征兆可以帮助大家发现说肺的功能慢慢在下降呢？你喘，然后会咳嗽，然后会有痰，或者是你跟同年龄的人比，你走路发现，好像没有人家走这么快，或者是你走一点距离，你就要停下来休息的，那这个可能就要注意一下。下一个说真的，这个也蛮好理解的。我个人觉得胃食道逆流，它胃酸呛掉就酷酷少啊，这个是不是还蛮好理解的？还是我的理解有错误？对，它应该也是因为胃酸刺激到食道，刺激到喉咙这样子满出来了嘛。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因为胃食道逆流而造成的这种咳嗽，其实是容易被发现的，因为你绝对有前面那一段的那个胃酸那一段。不过就是那个胃食道逆流其实是会造成咳嗽的哈。好，还有一个是这个名词，大家已经慢慢的把它放下了哈。长新冠。真的，现在长新冠好像都没人在打疫苗了，已经没有人打疫苗了。但可以吗？之前会猝死。我怕那个卫生署，然后我们疾管局啊。不过很多新冠后的那个就是所谓的长新冠的症状，确实有一个叫做咳嗽啊。有些人就从那个时候就开始咳到没好。我现在好想，我们公司就有一个同事啊，那个 Ivy。他就是 COVID 之后咳嗽一直没有缓解，对，所以这个还算大家还算熟悉，对啊，还是有部分有这样子的症状。对，长新冠跟等一下可能会聊到那个肺纤维化也可能有关联。好，但是这个我们今天如果有机会聊到，把它关系弄清楚啊，一个是会回复的。肺纤维化，一个是不会回复的肺纤维化。好，下面这个我就比较没听过，我不知道两位能不能帮我们说明一下，什么叫做喉球症？没听过。我原本仰赖的是你了。好，它上面不就写胃食道逆流吗？你说什么？他写胃食道逆流或鼻涕倒流。你说喉球症的症状？对啊，对。好啦，那这个如果您对喉球症有更高的这个了解这个再麻烦再跟我们分享一下。可以看看喉球症的人数是多还是少嘛？因为真的好，我个人其实是非常对这个非常陌生，因为感觉跟胃食道逆流蛮像的，因为它也是因为有一些关系啊。对，它是有一点伴随发生这样子只是就是什么样子的条件叫做喉球症这个我们给话外音一点点时间好，那下一个是鼻窦炎。鼻窦炎为什么会咳嗽？这边其实列出来感觉蛮像的，就是都说鼻涕倒流到喉咙。你们要知道，听众没有看到任何我们看参考资料。是。其实我们就是可以先从那个咳嗽的生理机制开始聊啊。请说。对，因为它会触发这个生理机制的原因，可能就是像今天小编准备的这些资料一样，有很多种。但是它后面这些都是原因嘛。那原因之后，它可能就会有它主要的机转就是因为说让你的喉咙不舒服，或者是你的肺部需要更多的空气，所以你才会想要咳嗽，对，它是有刺激到你的脑部的脑干嘛，咳嗽的神经，然后让你想要咳嗽这件事情，对，所以可以有很多原因，但是它可能都会走向这一条路，OK 但是我们事实上人的生活是反过来的嘛，我们在不知道自己有什么问题的时候，先观察到自己的其实是咳嗽，对不对？所以做这后面有什么原因整理才比较有意思嘛，就是如果你咳嗽的时候背后发生了什么事情，这样子嘛。话外音机有话急着要说，你请说，你请说。喉球症，他说有46% 的人曾经有过喉球症。它其实是一个症状，就是你觉得你喉咙有异物，然后有痰，就是感觉好像有东西卡在这，异物感的这个状况叫喉球症。那每次咳嗽都有喉球？
就是对，显然它是必须是一段时间的症状就对了。就是你会一直想清喉咙啊这个状况。我现在就想清喉咙，对，但我大概是看人不爽的关系。好，那个话外音查了之后等于没查，然后我们还是邀请诸位专业的先进，如果你对喉球症有了解哦，再来跟我们说明一下下。好，然后刚刚讲的是鼻窦炎啊，其实我是觉得我比较难想象是鼻窦炎伴随咳嗽这件事情。鼻窦炎，我曾经有连续2年到了一定的季节，我就鼻窦炎，然后而且那鼻窦炎的第一个症状是你的颧骨会痛，你知道吗？哦，就是因为它里面化脓鼻涕太多，然后那个脓呢，已经就是大家看我们这个感觉好像是鼻子啊，然后后面就是眼睛，好像里面没什么空间，其实它可以塞很多的鼻腔的空间。对，然后呢，它就是等它脓已经这个多到了之后，它其实是压到你的颧骨这边的痛觉，所以鼻窦炎的这种化脓很常第一时间发现是因为你颧骨会痛，就是这2块会痛这样子。但是有一些朋友是听 podcast， 他可能就看不到画面哦，就是你的颧骨会痛。然后颧骨会痛，然后如果你没有医生，那是鼻窦炎，就会找不到科别但是你如果到了这个耳鼻喉科说你颧骨会痛，他马上就知道，那你大概80%是鼻窦炎这样子。然后后面就要进那个抗生素治疗嘛，对，就是你就要按时吃定量不能不吃，要不然那个治疗疗程就没有用也很有可能让它有那个细菌开始有这个抗药性所以那个是另外一个议题。我记得我们好像也有提过抗生素的新闻这个在条列在下面。好，那个我是前几年就几年前而已，在这间公司的时候，连续2年到的那个时间点，他就鼻窦炎了，这样子。要做 review 的时候，我现在来想想是为什么停了？对啊，为什么没有了？为什么？所以你后来就没有？因为我也很怕连续3年再继续下来这样子，因为那2年就真的非常巧，就是那个时间一到，它就发生我去坎城当评审的时候，又是出国，对，那个时候还带着抗生素出国，然后那时候不是会有时差嘛，然后你就很怕你错过吃的时间，因为吃的那个时间点也不能改嘛，所以我都定闹钟，就是那个比如说假设这边是定11点就要变成法国时间的几点的11点的几点要吃这个东西，因为出去又要忙，也不见得能吃。忽然想起来这件事现在你们都不讲话，我只好拼命讲了。下面一个可以多讲一点点了吧？已经进入你们的专业领域了下一个，但我比较想要聊坎城当评审那一段，那一段有录过吗？我内湖江小姐对，内湖江小姐，刚要拷问他们两个，我刚说当因为在讲问龙的收听率好不好的问题。然后问龙就问了说，那我们的节目收听率是哪一个来宾是最好？然后我们就讲了内湖江小姐，就这2个人，江小鱼吗？内湖江小姐，就这2个人，大家都完全不认识内湖江小姐这个也对，跟我们也算是就是逢场作戏啦没有关系。好，我气到这个名牌都翻过来了。好，那个下一个是 COPD， 没错，就是因为它有很多的名字那现在就是叫做慢性阻塞性肺病，这是长的版本，对，有短的版本，有短的吗？有。肺阻塞吓我一跳！你放尊重一点我想说，好接下来你独自演15分钟，我们不要打断你好了，等下给你难看。那台语怎么说？我上次有听到有台语版，但是台语真的，然后你不会，你不是台南人，对我就是觉得很对不起我的乡亲父老。这个肺的台语没有，会踏病，会踏病，对，会踏病就是肺对完全不标准塞的病这样，会踏病他屌会探嘛对，塞住灰嘛，对，对，哇，是灰吗？是灰吗？灰
呼一洗肺吗？我不知道，是吧？哎，你有开空调吗？我忽然好热哦。突然觉得讲到台语，就是大家都冒汗太尴尬了。了好热。对不起台湾。对，我要一起去上那个台语，可以帮我们科普一下那个阻塞性肺病吗？对，就是简称就是 COPD 啦。哎那这个疾病呢，其实大部分就是80%都跟抽烟有关系。所以只要说你周遭的人有一些就是抽烟龄很久的啊，然后长期的都会喘、会咳啊有痰的，因为他们都会觉得说这个好像跟感冒没什么差别嘛，就是我只要抽烟有一点点老痰啊还是什么，那个他们都觉得很正常。那但其实他们可能都有一点，慢慢的就会导致一些肺水肿啊，或者是一些其他的症状，然后到最后呢，就整个肺它就会阻塞住，然后就变成说你呼吸，就像刚刚讲的，你会喘，你会咳，然后都有痰，然后到最严重的部分是，你连出门都很懒，就是你都因为你的活力啊那些都会被影响，你连换衣服你可能都没办法换，都没办法自己去换衣服，所以到最后就会变成说，有这样的疾病就会恶性循环嘛，你不想动，然后你的身体的机能就越来越差，然后到最后就会你的肺功能就会下降，然后这样不断的恶性循环下去。所以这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慢性病，但是它会影响你很久很久这样子，而且它是不可逆的，所以就会有这样子的一个疾病。我觉得你好好准备一下，那个给你录一段短影音啊？为什么？你是会看镜头的人，因为我坐在正中间啊。我都没有看镜头，我都在看小编跟 Kevin。对，这不是常人会做的事情。真的吗？其实你是不会怕镜头的人，所以其实蛮适合录短影音这种。有加薪吗？没有，而且还会给你扩大，就是1年要录多少次这样子，然后每一则的流量必须要达到什么程度？不行啊，流量我输内湖江小姐。没有，我们的目的一直都不是流量，我们的目的一直都是在帮一般大众科普啦，就是帮大家介绍疾病是什么啦。因为有些太专业的人讲疾病太高深，这样意思是我们不够专业了。对啊，讲的蛮肤浅的啊，有什么意外？肤浅。好，那个一般人都听得懂的，其实是一个难度。我说真的，要把很艰涩的这个医学的这个相关的东西变成一般人都听得懂，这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啊！一定要这样讲，我才有工作，好吧？好，那所以你肺阻塞还有其他要介绍的吗？那个人有过经验吗？个人是没有。不过肺阻塞是什么样子的族群会得到？大部分啦，除了抽烟之外，大部分就是抽烟。那其实当然有一些你可能暴露在一些过敏源，不是过敏源啦，就是比较粉尘或废气的那种环境，那个也比较容易有就是 COPD。那尤其是一些族群就对啊，然后或者是一些比较中低收入的国家，他们那边也比较容易，就可能常常附近就有很多工厂啊那些的，那就是慢性工厂也很多啊。对，就是它变成说它会慢性的去刺激你的你的肺部肺功能，对，它有点像是慢性的发炎的反应，对，所以它到最后就变成说，你整个你的肺泡啊，你的这个肺部的结构会改变，那改变之后，它就没办法回去你原本那个有弹性的肺了，那就会变成你后面的一些症状就会越来越严重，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说要早期去做诊断，然后早期去治疗，因为你如果拖到最后面，它就是都回不到，就是25岁、28岁的那种。那不过人自然的老化确实也会慢慢回不到，可是其实不会太剧烈啦，对不对？对啊，如果你又有运动的习惯，这些又更好啊。但是就是如果一旦有肺阻塞，它就是会剧烈的这个你的肺部会剧烈的改变，你的肺功能力会剧烈的下降，对，那最后就会像你说的，就是你会因为呼吸或是简单的动作就喘到不行，就咳到不行，所以你很有可能就会对很多生活的事情感到无力，然后就会逃避。没错，然后甚至是你必须要仰赖呼吸器，在这个就是有一条管子要接着呼吸器，所以你的生活空间就受限。对啊，对不对？
没错，所以因为它有很多的共病啊，都会跟这个互相影响。那就是像刚才小编讲的，你如果整个肺功能下降的很快，那就是喘不过气，那我们就会说就是一个很严重的恶化，就会送医院。那你送医院之后，你的就是很容易就后续就会预后那些就比较差。那平常有没有什么简单的征兆可以帮助大家发现说啊，我想最近这个肺的功能慢慢在下降呢？最简单就是刚才提到的那3个症状嘛，你喘，然后会咳嗽，然后有痰，或者是你跟同年龄的人比，你走路发现好像没有人家走这么快，或者是你走一点距离你就要停下来休息的，那这个可能就要注意一下。走不久，这个我没有什么异议。可是走不快这件事情，这要看个性吧。有躁郁症的人，躁症的人走路都超快了。没有，我就是一个走路快、吃饭也快、讲话也快的人哈。所以你们跟我比，应该都有肺阻塞的问题。但我们没有同年龄啊，不是啊，要不然同一个基准。你们做产品经理啊，就是其实即使你是做这个疾病的产品经理，忽然要叫你介绍这个疾病，其实难度也蛮高的。对，因为你其实平常不会用口语讲它，对不对？没错。因为你跟医生讨论的时候，也不会回答这么简单的病理上面的东西。没错，对啊。OK， 好，所以这对你们也是一个挑战啊。可是照理说，你们就应该要这个18般武艺样样皆强，随时都要能转换角色，一下要做疾病卫教，一下要做药品的沟通，这样子，对不对？对，这是我们期许，我们的期许。好，那我们就来看下一个疾病的但是介绍。我觉得可以再补充一下，因为在 COPD 这一块啊，其实我也是加入现在这个公司以后，才比较认识这个疾病，然后也才发现，原来它也是。就是国人的前10大死因之一，我觉得这个也很值得去跟大家分享，因为就不知道为什么自己是怎么死的，很容易感觉不严重，对，很容易感觉不严重，几乎所有的肺部疾病都有这个问题，对。那就是因为我说真的，我就觉得这个是跟我们最常有的疾病叫感冒有关系。我们就从小到大不停的感冒，不停的咳嗽，所以其实一旦咳嗽发生的时候，其实都没惊丢嘛，反正它就大概是感冒，或者是大概是什么。那我们刚刚又讲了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什么鼻窦炎啊，感觉不严重。什么球症啊，喉球啦，什么球？你们不要太看不起喉球症，等一下有人真的会受不了来说，你知道喉球症有多严重吗？46%的人喉球症专家就来投诉了。对。不过我们倒希望，我们节目没有那么受欢迎啊。